预帅15有异响是通病，也饱受诟病。异响的原因就是脱胶了。咱检查一下到底是哪儿出了问题。这鞋面和泵就这一点胶啊 ！What？ 这只更离谱了吧？一点胶都没有。李宁，这就有点太不良心了吧？兄弟，这鞋应该你买来后上脚就应该发现的。咱得有良心，外底也要拆开，确保外底不缺胶。话说，李宁、踏子都想打败钩子，那咱就要在每一个细节上多下功夫，才能对得起兄弟们对国货的支持。顺便回复一下兄弟们经常问的问题：李宁部分款可以修，可以换底，踏子的鞋通通不能换底，没有配件，为什么？请自行脑补。好了，修鞋找原鞋。下期见。